妈，姐，那啥嘞？你说那是那啥嘞？哎，妈，啊？给父报名上了，报名上了？报名成功，学校已经确认我这个学员了。那报名还不简单吗？你高兴了？人得高兴那那得扫你的脸，得看你这个年龄，知道吧？连10个人都能报上。那不一定。报名那啥？这边咱16红那贴吧。啥意思？啥不一定呀？啥叫报名打着我给说啥啥？等你哥我回来，啊，这房子谁还住呀？不要他了。你报个名还没出去挣钱呢，你都吹吧哈。报名回来，我跟你说，必须咱庄最高一栋楼，要不然就不住他，要不然就出去。出去哪儿？好了，你好好的当好好学就管了哈。啥住桥洞底下？放心，以后哥在城里边买个大房子，地下室住的。你真大方要住地下室？双层嘞，这地下室舒服就你这个话，你这个格局都不大，你知道吧？我是看了，就你这报名成功了，还没学嘞。俺要如果学成了，上床了，晕船，低了2天下来了。放屁，晕死上面也不下来啊！俺晕死上面你又不干活了，你还是下来。我都不相信能赚着钱。你看，你别给他泼冷水了。你瞅瞅，你看还是干重活的样本儿啊！上床了，晕船，伙食再磨合不来。你咋知道那小猪哥？我跟你说，莎莎，现在维护你哥还不算晚。我维护。维护那啥？维护你回来叫我住地下室，我的娘哎！好了，他刚报名，你给他泼啥冷水啊？就是说的，你不得报名都成功一半了，知道不知道？那不是怕你花入钱吗？你报名了得好好的学。你放心吧。咱妈说的对，这钱花到哪个得值，你得好好的去学，知道吧？学会了，学了有知识了，上传上人才能收你。现在都算收了。你看你学不过来，你学不好了，你不懂的也知道传上。你那小车以后都别开了啊！给你哥说好话，哥给你换一个。明儿都换。明儿你是哥上哪给你换去？那你都给我画大饼了没？给这个。等我回来了。对，你回来了。你出个敞篷来，我给你弄个敞篷来。你说恁俩一见面，不是的，你看他现在进大连嘞，还没有学成，还没赚着钱，到时候啊，钱再花了，也没学成，也没干成活，也没拿着工资。既然报名了，那小猪哥会当时的学嘞，别让挣钱多少，肯定是得挣钱。哎，这小闺女咋回事？你看他上一次也没挣着钱啊！咦，上完小猪哥回来给你多少钱？哎。我那叫出去打工吗？那不是嘞吗？你哥那是出去求生去了，知道不知道？你愿意了吗？那肯定的啊！我那挣了那留了300多。那我问你，这现在你报上名了，你以后生活为啥子？你给我还有伙食费嘞。我给你这个钱，我住地下室吗？我跟你说，你现在给我，我也白白的还给你。哎，大学伙食可不便宜啊，莎莎。白白我不要了，就这吧啊！你家想点子吧哈，我也不吃这16了。你怕给那小猪哥拿伙食费？这熊孩子，等我回来了。你发给大人啊？啥？你花钱到那，你省着点花，知道吗？你这1月的生活费可不得。